Hello， 大家好，我是丽丽，这是我姐姐阿音。Hello， 好几天没有更新视频了，这几天因为一些事情，所以就休息了几天。今天更新一下日常。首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客厅的变化，客厅已经宽敞了好多。看到旁边原先有一个帐篷，后来姐姐收起来了，然后呢，我们就把办公桌移到了这里。看着办公桌上面有一台很大的电脑，姐姐今天买的一台一体机，是一台2014年的机器。然后姐姐呢就上网上淘了一个二手的，多少钱？360块钱。哎呀 ，Lenovo 联想的一体机，2014年生产的，然后到现在有10年了，就跟我买的二手车差不多。整体使用下来，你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呢，就是，比较适合我日常办公还有看电视。如果你打游戏的话，这个就不太合适了。以前的电脑嘛，像那种一体机，其实比台式机要出的更晚一些。我自己是不太懂的。因为这里面的那个内存呢，它是8G 的运行内存，500G 的机械硬盘。感觉应该跟我以前的电脑也差不了多少，所以呢，我就随便买下来，因为价格太便宜了，人家送货上门哦，360送货上门，然后还帮我说硬件保修7天，然后其他时间的话，我感觉这台电脑啊还挺不错的，特别是它有那个立体声效果，相当好，对，它可以，你看这一排都是喇叭。听音乐啊，看电视啊，特别好，而且屏幕也特别的大。我平时如果做一些文档，我这里可以放一个文档，这里又放一个文档，我最后可以打开很多个网页。相当不错。目前使用体验就是速度还可以接受，没有说卡，也没有说特别卡，就是在我能接受的范围之内。所以说，实际上它还是比现在的一些电脑都是要慢一些的。其实姐姐不仅买了一个电脑，她还买了一个办公椅，你看这不跟办公室里面坐的一模一样吗？昨天买的，安装好了，她在给自己营造一个办公环境，挺好。还有上面的这一盏灯，这一盏灯是比较亮堂的，因为上面这一盏不亮，所以呢姐姐就买了这一盏，30多块钱，对，特别便宜。今天的天气还不错，大家可以看得到太阳，阳光明媚，我很喜欢。你看这蓝天白云，好好啊！这种晴天的天气让我心情特别舒服。我不喜欢下雨天。这两天，也就是前天晚上有下大暴雨，一直下到昨天的下午。今天是没有下了，今天就把周围的地面都晒干了，干干爽爽的，比较好。刚说到暴雨啊，跟大家聊一下最近的一个问题。我之前跟大家说过，我这一两年内我是想要买房子，特别是今年年初，特别强烈的想要拥有自己的一套房子。而买房呢，会有很多考虑的因素，最主要考虑的一个是地段，然后之后呢，就会考虑这个房子的本身，房子本身像装修啊、楼层啊、面积啊、朝向啊等等。另外还会考虑这个房子所在的小区周边的一些配套，小区里面内部的配套啊，物业等等，这些都是我们多方面考虑的，我就不说了。但是我最近通过这个暴雨的问题，我突然想起了有一个问题也要考虑，就是这个排水、排洪、排涝的一个问题。大家来看一下，就是这两天的一个暴雨导致的一个内涝。你看广西暴雨，它这边有显示啊，广西特大暴雨多地陷入积涝，车辆被淹，打破了郑州720特大暴雨记录。这边是广西的南宁啊，以及其他的一些路段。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你看像这里，这边是广西哪一个地区，你看像那个车子都进水了，奥迪车进水。然后这边你看这水都已经淹了将近一层楼啊，人只能说是游泳游出来，你看这水都已经流进去。那这种是宿舍，淹了一张床的一个高度。大家看了刚才的视频，有没有觉得特别触目惊心啊？
我其实还看到别的视频，像有一些小区它的一个地库甚至还被淹了，就下面的地下停车场里面有很多的辆的车，那水的淹的高度基本上要达到一辆轿车的高度，有很多的车子里面都是进水的，那就形成了很多的水泡车。你看像那些车主肯定是特别心疼的，等到这个水慢慢慢慢排出去了之后，我就看到有一些拖车就不断的把那个地库里面的车慢慢慢慢拖，一辆一辆拖出来。所以我就觉得我不知道该怎么去形容这个感觉，我是感觉只能说引发了我的一些思考吧。因为我本来说我想要买房嘛，对于之前很多的因素我都是有想过的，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说居然还要有一个关于排洪排涝相关的一个考虑。你看像每个城市，无论说是平原还是山地，那种地形都会有一个地势高的地方，地势低的地方。那地势低的地方它相对来说可能更容易形成积水问题，如果说它的一个排洪的系统不畅的话，那就更容易形成积水问题。像现在这两天发现的新闻，你像广西南宁，像我们北海这边啊，当然还有其他的城市啊，可能那个新闻不是特别多吧，但是像南宁北海这边我是有关注到的。所以我就觉得像我以后买房的话，我可能还是得要再去看一看这个地势的高低，防止再出现像视频里面这种地库里面进水啊，甚至说出小区楼下一楼还会被淹的一个情况，那我就感觉这样子就不太行了。以后还是得考虑像地势比较高的，或者排水系统比较好的。当然作为一个外行人，就对于城市的相关建设，城市相关的一些系统城建不太了解，但是我们至少可以说了解一下这个城市的一个地形，哪些地方相对来说是比较高一些的，这对于那种避险安全角度来说的话，都是相对来说我可以去优先考虑的。像广西北海这边，你看像北部湾广场附近这两天的暴雨，我就没发现有被淹的现象，而像其他的一些街道可能就出现被淹了，那个淹的高度甚至达到小腿肌以上的高度，那这个时候就需要淌水过河淌水过去，就感觉还是有一定的危险系数的。然后作为一个外地人吧，你看像我是玉林人，我其实对于北海我不是特别了解，如果说你在北海待的不久，可能你也不了解像它这种下大暴雨的时候哪些地方被淹啊，可能本地人是比较了解的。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买房啊或者租房可以多去问一下本地人。这个时候真的又觉得买房还是要考虑的更全面一些了。这就是我关于这两天暴雨的一个引发的一个思考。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朋友，你们如果说是买房，你们会考虑哪些因素呢？对于我说到的这个小问题，你们有没有遇到过呢？我们来采访一下姐姐，当初你买房的时候有考虑过哪些因素啊？对于我刚才说的这个因素有没有想过？从来没有想过。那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光凭运气了，就是买到一个相对来说地势比较好的，然后没有出现像这种积水问题。我觉得我虽然运气比较好，但是呢我还是有自己一套思考逻辑的。我买房子呢，我通常会买商圈以内的房子。因为位置会比较好，然后吃喝也比较方便，人口也比较多。人多的地方呢，通常呢它都是经过了层层筛选才会有这么多人住在这个地方，不可能一堆人去住在一个经常内涝的一个地方，要么下雨淹一下要么打雷劈一下，这种地方是不会有太多人去住的。特别是新城区的话，你们要自己去考虑酌情去筛选。像我这种选的老城区的人呢，通常内涝这种问题有可能会遇见，但是通常概率不高。对，概率不高，因为像老城区它本身会有一套排水系统，特别是那个重点商圈那种地方的话呢，如果它被淹的话，它就会影响它周边的一些商家的一些利益。对，所以呢
像这种地方通常是很难遇到它被淹的情况。嗯，但是不能说像深圳那个东门，深圳东门之前是被淹过的。然后北海这边呢也有很多商圈，它有一个像万达商圈，然后像我们北部万的商圈，其实很少听说新闻上它淹过。每年的话北海都会下好几次雨，但是真正你要去买房的时候你可能没有考虑太多问题，特别是这种内涝的问题我们是很少考虑的。对对，所以呢这一次如果它下雨其实也是正正好提醒了一下我们，如果你要买房要考虑一下下雨天。对，这种天气还有台风天也是要重点考虑的。对，像那种经常被台风吹了之后那个树木连拔地而起的那种就很难搞。确实。所以老城区有老城区的好，毕竟是经过了岁月的洗礼，就是经过了考验的。对，老城区。听完姐姐说的，我感受到的就是很多人都去走的一条路，虽然说可能比较拥挤吧，但是大家都走过，证明这一条路相对来说可知性就是已经预见性的，你会更加高一些，你更稳一些。但如果说你要去走一条别人没怎么走过的路，那可能就存在很多的未知就像这个买房是吧，像买房的话你买一些成熟的商圈，大家都是已经验证过了，它前面很多条件都是已经存在了。但如果说你要去买一个新的商圈，那可能就会存在很多未知很多的一些风险大概就是这样子。嘿嘿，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朋友你们觉得怎么样呢？好了朋友们，今天这一期视频呢就先跟大家简单分享到这里了，希望大家今天能够吃好喝好睡好，我们下一期视频见，拜拜。